刚刚抓了一只神兽，大家猜一下是什么？马上放出来给大家看一下。出来吧，小伙子！哎呦，出来了！嘿嘿，可爱吗？出来之后，因为没看到同伴，它特别着急，一直在叫，躺在我手上睡个觉吧。这小伙子叫着叫着，我还以为你睡着了呢。今天太阳特别大，应该晒着挺舒服的。你这个脚干嘛呀？嘿嘿，笑死我了，这造型。这样子太可爱了，起来吧。不知道有没有人和我一样的看法？这么长的腿，不去蹬三轮车，真的是太可惜了。布丁，来，你过来了，给你介绍一个新朋友，看一下。你再在我身上蹭，让你看新朋友。看一下，这个布丁特别温柔。我们家养的什么小动物，它都不咬。来联络一下感情。啊，嘿嘿，这个胆小鬼，嘿，他有点害怕，嘿嘿，太怂了。走吧，因为天气的原因，还是把这个小家伙放到保温箱里面和他的兄弟会合。走，狗皮膏药，你也在这里？给你介绍一个新的小伙伴，看一下，比你块头还小这么多。嘿嘿，小伙子，顺便把你关起来。走。好了，把他带回来和他的兄弟会合了。现在吃的是小鸡饲料，躺在饲料上面吃。就这样，你们好好休息吧。